一起。送给金宇老师，希望你以后的生活越来越幸福，越来越甜蜜。阿姨祝福你，阿姨真的祝福你，我真的好幸福。阿姨祝福你。辛苦你了，谢谢你。谢谢韩红老师，谢谢。欢迎您以后有时间就来我们的节目，好，哪怕是您不会唱的歌，我们教您唱，好不好？我太荣幸了，因为我们要感谢您这双手，把我们的城市装扮得如此的干净美丽，谢谢您。应该的，应该的，感谢。